好的，我目前所在的是人民公园的对面这边，我后面就是人民公园，等一下就要去这个地方。OK， 要过马路走吧。有看到吗 ？OK。历史的一刻，来到成都的人民公园，看到这个车辆及宠物请勿入园，那我怎么进去啊？我是我内人的宠物哎。哦，你回来了。哦，哎呀，我不能进去。车辆看这个，我是这个，我不能进去。大不了就是不行吗？有，好吃吗？好不好吃？好吃哦，我帮你拍视频好吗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打个招呼好不好？那么可爱。好吧。我帮你PO到网络上没关系吧？上传网络好不好？好啊，好，再见。好，拜拜嘛，拜拜。好的，阿周现在带各位去逛一下传说中的人民公园。那这边最大的特色就是喝茶，还有就是他这边呢会有一个相亲的一个步道。终于找到了传说中人民公园会有很多人会在这边相亲的位置，就在这一带区块，我们进去看看吧。还有编号。好特别啊！你也来登记的？我娃儿只有一米五吧。哦，可以噻，比我高些。我们这么多字。好，家长嘛。哦，这边还有一条，写着男生、女生，这边都是男生，蓝色的代表男生。我们是专门空壳城。太高了，这里。这边是女生。还有编号。很特别。编号。看看相亲。我拿那个红色的豆皮，人家做挺好的。要一个大。你把那个地址看到来，反正随时都可以上。我讲，本人在这儿，对吧？加了你这张照片，你那个吉祥的恐龙没得来，快想现在就挂上了，不能挂了。啊！你看我那个展台，可能说一米零二的嘛。大一点，他丫头的娃娃，我店里面买了。那谁可以？哦，他们可能看不看你，应该是哪店的哪个吧？收了，便宜的，要的要的。我发过的。这个地方真的很特别，第一次看到
来到中国大陆内地这边看到第一次看到有这样，就是选择男女朋友那相亲的地方。刚刚在这边遇到一对年长的夫妻啊，大哥和大姐，他们就是帮女儿来这边要找对象，两个夫妇俩啊已经都退休了，但是女儿还未嫁，所以说刚才也在跟他聊了一下，感觉蛮急迫性的，两老已经退休了，而且退休的工资还蛮高的，可是呢基本上就是为女儿的事情而担忧啊，辛苦了。今天呢这边正好有画作展，摄影画展，哦还不错，这边2024天虎杯摄影艺术展，今天是礼拜天，这边也有市集，全票通过，耶！我们来看他们的市集长怎么样。我们找人吗？也是有关东煮，就这一把。在拍啥？还是一个什么？还是那个面？这个，那面吧，可以。要一个那个笼子是吧？三个后期才有什么？还有黄汤呢，他都知道。吃了一起吃了，那小朋友在节目后吃，我们台湾人也吃。我们后面就是人民公园，在喝茶的地方，非常的特别。有30，有50，有80的，很鸟那种。对 ，OK， 我们要开始作画了。好，服了，转吧。就是不一样。用的是麦芽糖吧？是麦芽糖哈。发觉后面有音乐，它跟着音乐画，蛮有韵味的。哦，又一只蝴蝶。没有站他的墙上，都快完事了。有点累，从早上起床玩到现在，来到人民公园这边，很开心，非常非常的开心。有机会到成都呢，一定要到人民公园这里逛逛，非常的热闹，无忧无虑，看大家都很开心的样子，而且这边治安非常好。OK， 坐上去叼烟就可以了。但是他这个表演的时候还会有这个表演，找了最佳女主角居然跑去帮人家拍照片，
回头要跟他讲话不见了，要找那没有抽烟的地方，但是好像有点困难。这个排话就是这个。第一，你就想说看一看拍一拍就好。来，往前走，往前走。哎，往前走，往前走。看看。锅不差别。就个一个胡子在表演的那个。表演。这给我感觉，成都人很悠闲的，可以在这边喝茶、泡茶、聊天、烤瓜子。没有甘露，甘露不是我的。对的。吴先生。真的是开眼界了，真的让阿周开眼界了。水饺，工作需要，工作需要，跟着那个领导下基层去视察工作，那个下面跟着那个领导去接我。OK， 很悠闲的在人民公园这里，感觉这边的人们真的是假日的时候出来走走，尤其很多退休人员到这里都 OK， 逛逛走走逛逛，非常多的年轻人带着老人家来这边逛，我觉得这个公园给人家的感觉真的是很舒服，无忧无虑的，而且步调把它放慢，千万不要有市区那种快步调，这是阿周的建议。这个人民公园逛完之后，等一下我们要搭地铁，用步行的方式去搭地铁到春熙路那边，接下来等一下就跟着镜头一起到春熙路去咯。好的，影片就是我跟内人带着内人去看别人相亲，而不是真的把我的内人给相亲出去，这是在人民公园所拍摄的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我们下次影片见。